Yeah.上主是我的王者，我不听话哈。伊我倒伫青翠草坡，带我到清净之地。伊予我生命对啦，因为伊的名，带我行正直的路。咱即下要做伙来念四十四节，请咱起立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创造天地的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的独生子，咱的主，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，伊不久就要到天来受苦，一定是个死埋葬的礼物。第三日对死人降落啊，就天打这全能的地上帝发言。